我现在宣布，由陆翔担任爱捷集团董事会董事长。你在干什么？今天开会的都是大股东，不相干的人请离开。我不是大股东，但我是大股东的委托人，我是我委托人的委托参加今天的股东大会。这是股权复印件，这份复印件可以说明我的委托人股权比在座所有人的股权都要多。好啊，原来在背后悄悄收购我们股权的人竟然是你。你这个叛徒，我爸当初这么信任你，你却背叛他，勾结外人来抢夺他的公司，你还有良心吗？按照游戏规则，新任的董事长应该由我来出任，在座的各位没有异议吗？你们说什么？陈助理是新任董事长？啊，真想不到他竟然是个忘恩负义的叛徒。对啊，哎，我可是听我爸说过，当年陈助理被债主追债的时候差点连命都没了，多亏我霍叔叔救他。啊，那霍董怎么都想不到，跟了自己一辈子的手下最后竟然背叛了他。哎，我看十有八九董事长就是让他给气死的。啊，大飞你去哪儿啊？有点事儿。可儿呢？妈，我知道你很喜欢盆栽，这是我亲手种的，挺好看的。以前我喜欢什么盆栽，你爸都会第一时间让陈助理给我找到。陈助理好几天没上门了，以后有什么事直接吩咐他去做就行了。妈，有什么事儿啊？您就吩咐我，我帮你去做。那怎么行啊，你们哥俩都那么忙，哪有时间来照顾我的事啊？陈助理跟你爸一辈子，你爸很信任他。霍斌不在我这儿，我给他打了好几个电话，他就是不接。霍斌，你到底去哪儿了？妈，我接个电话。喂，陆翔，霍斌在家吗？可儿，他不在，怎么了？我找不到他。你别担心，他可能想一个人静一静，等他回来了，我就立马告诉你。好，谢谢。
边，霍边，我给你打那么多电话你都不接，你怎么在这儿呢？可儿没了，全没了，海月新媒体没了，我爸留给我的东西都没了。别这样，我真没用，我辜负了我爸对我的期待和信任。如果我爸地下有知的话，他如果地下有知的话，他知道这个事情跟你和陆翔没有关系，谁也不知道陈助理会做出这样的事情。爸，陈助理陷害了你，而我却只能眼睁睁地看着他大摇大摆地操控公司，我没有一点办法，我真没用啊。霍斌，你振作一点，你没有一败涂地，你还有海月新媒体的股份，你还有海月新媒体啊。可儿，陈助理他说他要把海月新媒体卖掉。什么？我真没用。霍斌，我们不能就这样认输，我们一定要保住海月新媒体。你要打起精神来，我们有海月新媒体，还有爱杰集团。董事长当年也是这样一砖一瓦建起来海月新媒体，我们也可以一步一步把它夺回来。我真的可以吗？你可以的。可儿，除了你我一无所有了。怎么会呢？你还有很多呀，你有海月新媒体，有董事长对你的期望，还有你妈妈下半辈子的开心和幸福，还有你说过的你要一辈子不离开唐可儿，给唐可儿一辈子的幸福，不是吗？放心，这一切都会过去的，我们都会好起来的。